嗨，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！说学逗唱的哥哥来啦，请别忘记订阅我，并按下小铃铛，不要错过我们的精彩节目。在德云社里，歌王比比皆是。本期节目，哥哥来数一数德云社十佳歌手。照例声明，这只是哥哥作为粉丝的一家之见，欢迎大家补充指正。关九海。关九海可不只是德云花魁，他的歌声也被大家注意到了。哥哥，我最早是听九海唱《灌篮高手》主题曲入坑的，后来发现九海常常在返场时为观众唱歌，老男孩加减乘除演绎的都不错。那是我日夜思念深深爱着的人啊，到底我该如何表达？他会接受我吗？我家里等于整片完美天空，我见你等于随着星光漫步，相成相处等于永恒的彩虹。我想要怒放的生命，就像穿行在辽阔天空，就像飞翔在无边的旷野，拥有挣脱一切的力量。王小格，王小格的师父是孔云龙，外号王爷的王小格以模仿大壮和薛之谦唱歌著称。如果世界漆黑，其实我很美，在爱情里面进退最多被消费，无关同样的是非又怎么不对，无所谓。如果像你一样总有人赞美，围绕着我的卑微也许能消退，其实我并不在意有更多机会，像巨人一样的无畏，化成灰谁认得，谁管他配不配。好，我为你翻山越岭，却无心看风景，我想你鼓足勇气，凭爱的地图散播讯息，但愿你没忘记，我永远保护你，不管风雨的打击，全心全意。张鹤琴唱两句薛之谦给我师父写的歌，刚刚好。张鹤琴的唱歌成名作是和师父郭德纲一起返场时唱的刚刚好。我们的爱情到这儿刚刚好，我听见了你的声音，也藏着颗不甘甜的心，我躲进挑剔的人群，这一生就找那颗星星，我好想在那儿见过你。你在南方的艳阳里大雪纷飞，我在北方的寒夜里四季如春，如果天黑之前来得及，我要忘了你的眼睛，穷极一生做不完一场梦。此外，张鹤琴还有一首原创歌曲《德云姑娘》，是专门写给德云女孩的歌。有一群姑娘，她们很善良，她们陪着我们天南海北的闯。有一群姑娘，她们很漂亮，无论到哪里都能感受到她的痴狂。每次在台上看到你们，我都不会紧张，因为我知道我不会让你们失望。每次在台下听到你们爽朗的笑声，偶尔还会看到手里的光。岳云鹏，岳云鹏的音色既不浑厚
也不磁性，用他自己的话说，还有点女气，但是他唱火的歌就太有知名度了。只能做男演员了，嗯。影帝，影帝啊！什么叫影帝？啊！五环，你比四环多一环。就算不说，听到要吐的《五环之歌》，贱兮兮的小曲《送情郎》，就单是在春晚上唱红的《最亲的人》，也足够岳云鹏入围德云十佳歌手了。光阴是永不回，别着急，没完呢。往事只能回味。岳云鹏最近还在《拜托了冰箱》节目里发布了自己的新歌《你们》，这首歌可以充分说明小岳岳唱歌受欢迎的原因，那就是以情动人。你们是否和我一样，从优柔寡断，心怀自由，却终究难逃为人的负担。张鹤伦在演唱方面的特长是小曲改编，但是流行歌曲演唱上，小白也能轻松驾驭。青砖慢马骑，白马踏新泥，山花娇艳，暮色从然。沙漠之舟，背上烟斗沙漏，手里还握着一壶烈酒。漫长古道悠悠，说不尽喜怒哀愁，只有那骆驼奔忙依旧。什么魑魅传说，什么魑魅魍魉妖魔，只有那路一醉悠悠的刀割。漫天黄沙掠过，走遍每个角落，行走在无尽的苍茫。我慢慢地听雪落下的声音，仿佛是你贴着我叫亲亲亲亲。天心的梦里，祈求马爱出头的我忘记我的不理，喵喵喵的都是一心。孟鹤堂除了相声基本功之外，堂主的唱功非常出众，无论是和他人合唱的曲目，还是自己的拿手曲目，都可以算得上歌手级别的了。对你的思念是一天又一天，孤单的我还是没有改变。鸳鸯双栖，结束了对方。
秦霄贤。秦霄贤能入选十佳歌手，因为这一首代表作《声声慢》。情真慢我情，把他心里山花笑颜暮色从人不见，屋檐洒雨滴，炊烟渺有情，蹉跎声中万人的你在哪里，寻寻觅觅，冷冷清清，月落乌啼，月牙落孤清。有颜值，有舞台表现力，也是歌手实力的表现。如果无缘无情的洒脱是你要的自由，那我宁愿回到一个人生活。往后余生，风雪是你，平淡是你，你选择遗忘的是我最不舍的，纸短情长啊，道不尽太多涟漪，我的故事都是关于你啊。 I'm better sleeping on my own, cause if you like the way you look that much, oh baby you should go and love yourself。 郭麒麟，给小郭颁十佳歌手，相信大家也会同意。京剧、小曲、流行歌曲，大少爷没有哪一项特别突出，但是每一门都是平均分以上，综合实力不错。为你我用了我的来看你，为了这次相聚，见面时的呼吸都曾反复练习。Darling，你快来救救我 ，Darling。Darling, save me, darling。进入了音乐里，沉醉在这样的夜里。看这次的时钟，看钓鱼台的球，颐和园、香山和鼓楼，怎么也走不够。在这座大大的城市里，到处都是回忆。北京忘不了的只有你。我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，你又何苦一往情深？虽然爱情总是难舍难分，何必在意那一点点温存？但愿人间处处都有爱的影踪，用我们的歌换你真心笑容，祝福你的人生从此与众不同。让我醉倒在身边，让你清楚看见我的美，月光晒干眼泪。张云雷，二爷张云雷入选十佳歌手，当然毋庸置疑，如果不是疫情的影响，张云雷应该已经开过他的首场个人演唱会了。他不仅是德云社第一个开演唱会的相声演员，可能在整个中国相声史上都是唯一的一个。22岁时回想起当时多么想谈恋爱，放手就让他来。然而在我32岁时发现我没太多的兴趣恋爱，他失去某种色彩。我的闭上双眼，幻想他不会停。
心，绝不是太薄情，只是贪恋窗外好风景。夜好深了，只穿你怎么亮着，那不是彻夜的候，你为我点的烛火不过是红楼，红楼那一场梦，我的山水全部褪色，像被泪洗过，杯中景色唯美，我忘了我是谁，心情就像夜凉如水，手里握着蝴蝶被单飞。最后一个十佳歌手的名额，哥哥我就有点犯难了，因为能进入候选名单的还有一批人，几番比较之后还是觉得难分伯仲，到底这最后一个名额应该颁给谁呢？不妨把这个难题交给正在看节目的您，请您帮忙听一听谁可以入选。入围者有以下六位。假如我年少有为不自卑，懂得什么是珍贵，那些美梦没给你，我一生有愧。我想做一个梦给你，填满你心中所有空隙，让流过泪后的苦涩转成甜蜜。我想摘两颗星给你，放在那个姑娘，请你原谅，醒来后我就不能陪在你身旁，回不去的曾经，放过自己，彼此埋在心底。那个姑娘，请你原谅，我不能再继续陪你去远方，我会为你把路灯点亮，请善待那个姑娘。我曾经跨过山和大海，也穿过人山人海，我曾经拥有着的一切转眼都飘散如烟，我曾经失落失望失掉所有方向，直到看见平凡才是唯一。听完这六位入围者的歌声，你有主意了吗？或者你心目中还有其他的德云好声音？欢迎留言给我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桃李芳菲，梨花娇，怎比我枝头春意浓。
闹，少不要